ET 现身了，观众朋友，今天晚上马老师要带我们来看到被称作是外星人入口的墨西哥，在他们的国会听证会，你来看到展示着什么？外星人木乃伊耶，从曝光的这些画面，三只手指，肚子里还有三颗卵，清清楚楚。而更惊人的是，居然他跟四年前俄罗斯团队的发现有着非常致命的吻合，怎么通通都在墨西哥？探索境外文明，墨西哥是一个最神奇的存在啊！世界上有两大谜，哪两大谜？哪两大谜？外星人是，海水怪是，没人见过，但是言之凿凿是。好，昨天真的是你一定要仔细听。真是惊天动地的一天。第一个，昨天居然在中国大陆各地方都看到不明飞行物，是看这是什么光？山东也看到，这个洛阳也看到，好，都看到，各地都看到不明飞行物。这是昨天大陆微博上最轰动、最轰动大家看的东西。好，这是昨天。大陆这不晓得什么东西，哎，你看到两盏灯像不像电影里面看到要降落的感觉？对，究竟这是各地不同的地方拍到的哦，是，而且它这个情况看，它样子形状都是不一样的哦，是，有没有看到？很清楚，很清楚，这是昨天中国大陆各地都出现的，当然昨天最轰动全世界的是墨西哥国会办了一个外星人的听证会，昨天啊，对，昨天就在外星人听证会里面，一个专家他拿出了两个外星人的木乃伊，好震撼哦！听证会耶。好，注意，他当然不是随便拿出来的，他在这两个木乃伊拿出来国会之前，先送到墨西哥大学去做了详细的检验，是，他是拿了大学的检验报告对来给大家看的。好，我先讲检验报告，第一个，大学做 DNA 比对，嗯哼。绝对不是地球的生物，是哦，第一个不是地球的生物，那就是来自境外哦。对，好，啊，这是第一个，第二个用碳放射，要发掘它1800年前的东西，1800年前，对，1800年的东西。第三个展现 X 光片，嗯，就科技都做了，是。各位看，这是 X 光片，一个女的外星人，对，三胞胎，啊。三胞胎，她已经怀孕了，怀孕了三胞胎，然后这个男的外星人是稀有金属，叫做鹅，鹅，各位在他体内有这个鹅，这个代表什么呢？这个是鹅，是地球上密度最高的元素，是地壳上最稀少的元素，结果在他的身体里头发现了，对，居然体内有鹅的存在，1800年前，1800年前。第四个当然就是它只有三个脚趾头，三个手指头，头很大往后仰，对，身体跟四肢是细长的，哎，你看的描述通通符合我们不管是内行的外行的对于外星人的想象。最后一个，你在哪找到的呢？哎，对对不对，他在哪里发现？他在秘鲁库斯科的一个细藻矿中发现的，细藻不是在矿区发现的，对，矿区发现了，细藻矿里面发现。好，这个秘鲁库斯科有什么特别的？我一讲就懂了。嗯，马丘比丘在那里。哦，马丘比丘被誉为外星人在地球上留下的印记。是。对，印记，所以这就有趣了。因此，究竟这两个是不是外星人，当全世界哗然。还是有存疑的，但这几乎已经是人类第一次公开放了两个外星人。好，我考你一下，为什么墨西哥国会要做这件事情？对呀，为什么他们要在昨天？因为墨西哥国会要通过一个空域保护法，这空域保护法不是保护什么战机啊、飞弹啊，那你保护谁呢？保护外星人来入侵，太疯狂了！这将是全世界第一个是通过。跟外星人战斗的空域保护法，这全世界第一个国家正式承认有外星人存在。是。好，那为什么墨西哥要通过这个法呢？主要原因有两个原因。第一个，各位知道，四年前，俄罗斯的团队也号称也是在秘鲁，也发现了一个外星人的木乃伊。是吗？就这个，
他给他取个名字叫玛利亚。对，玛利亚。那他一发布的时候，为什么没有这一次这么轰动？我跟你讲，很奇怪。第一个，他也是三子，他也是三子。你看，三子、啊。对，他脚趾头，脚趾头也是三子哈。那第二个，他也是1800年。哎呦，哎，年龄也吻合、欸。也是1800年前的。好，第三，他唯一不同就是他肋骨，特别不同。跟人类不同，跟这次出来的这两个也不同。那这个大家没有受到重视的原因是，因为找到这个莫斯科这个俄罗斯团队啊，名誉不好，因为他们当年发表的研究说，他已经可以捕捉到灵魂了，全世界哗然。但这一次把他4年前的一根这个墨西哥对比，bingo。很像，所以4年前没人当他一回事，结果4年之后，我们看到墨西哥国会出来的跟他居然几乎是吻合，就是很像。好，所以这一次穆沙恩团队士气大振。好，那我问你，为什么墨西哥国会要定这个法律，定通告独步全球啊？为什么？因为墨西哥是外星人的原乡，发现外星人最多的地方。那墨西哥人最骄傲的一件事情就这个，就是墨西哥发现三个洞穴，那不是发现，是听说有这三个洞穴，他请全国之力去找这三个洞穴，找到没有？找到了，一找到吓了一大跳。里面有什么？里面各位看，各式各样的浮雕是好看，这都各式各洞穴浮雕，一个洞穴浮雕，另外两个洞穴你知道里面什么东西？里面发现什么了？金黄色的。金属用具，金属用具，赶快测一下，那是什么东西？不晓得那什么东西。好，各位来看这个洞穴的浮雕，全部在讲外星人到墨西哥的故事。刚刚那个形体就是头长长的，四肢长长的外星人啊。对，好，来，我讲一个浮雕给大家看。来，大家看这个浮雕，注意看，这是个外星人。是，哎，你来看，头很跟那个找到很像，头很大，往后仰，注意看，各位观众，三个手指头，又是三个手指头，对，三个脚趾头，而且身很细，是。然后这个人类手上拿了一个像是玉米笋的东西，他要奉献给他吗？奉献给这个外星人。这一次墨西哥人振奋的原因就是，每个浮雕上的外星人跟这次发现的外星人。非常的类似，这样就骗不了人了。对，所以，哇，我告诉你，墨西哥全国都振奋了。外星人是一个大谜，还有人类还有一个大谜。你说水怪？水怪，中国大陆天池水怪现踪了。天池有水怪？是什么水怪？好，大家看，这个是8月31号，8月30号，一个李姓的小姐，对，在新疆天山天池，对，拍到了16秒的影片。15公尺长的水怪在水里面游，看到没有？哦，好，这个形体很清晰耶。这是第4次被拍到影片。是，我先跟大家讲为什么要特别第一次。前三次是2003年、2005年，是跟2013年三次拍到水怪。那2013年拍了水怪之后，10年没露面了，现在突然之间。露面了，好，什么样的生物可以这么大只？还没完，这8月30号李小姐拍到，对，新疆天池水怪，对不对？新疆，9月7号，长白山拍天池也拍到水怪，这里也有一座天池，这是9月7号的长白山拍到了水怪，哦，那个黑点点，对，好，看到没有？哇，这个头看得很清楚，一个头露出来了。好，那现在我要跟大家讲一件事情。很多人认为长白山不可能有水怪，为什么？因为长白山有水就有可能有水怪，因为它是个火山湖，它是中国大陆最深的湖，对，全世界最深的高山湖泊是。但它因为是个火山形成的湖泊，对，没有食物链，哦，没有水，它里面活不了，啊，它里面只有一种生物红鳟鱼。哦，除了红鳟鱼，你平常知道这种生物啊、鱼啊，通通没有。那刚才会不是红鳟鱼在游嘞？我再告诉你一个奇妙的，对啊。长白山也是拍过3次，也是2002年，跟它很近。2005年更妙是，就是上一次2013年，讲好一起现身吗？上一次2013年一起现身，对，这一次又一起现身。是，好，
大家看，这是2013年了，本来所有科学家都认为长白山是不会有天池，不会有水怪。我刚刚讲没有生物链，它的生活环境不适合它生存。但是2013年这个影片为什么轰动全世界？为什么？第一个，它是在天池旁边测火山活动的观测站拍到的，这就没话讲了。对，不是普通人拍到，观测员这是官方拍的。官方拍的。第二个，那天你知道长白山天池很冷，十去九不见。就很难看到，是云雾缭绕。刚好那天天气晴朗，游客特别多，是几百人同时看到，都是目击者呀！我的天哪！所以2013年的时候，全大家都看到，所以大家都觉得原来长白山是有水怪的。我们给大家看到两张密西西比河母女去钓鱼。两张吓死人的照片，钓到一半居然听到了诡异的喘息声，遇到了什么水陆巨兽了。今天晚上马老师还要告诉我们，在澳洲居然上演了侏罗纪公园的恐怖场景，地表最恐怖的鸟类现踪了吗？有怪兽，有怪兽，有怪兽。今天我们要跟观众讲，地球最近纷纷被人看到怪兽。第一桩就最近，如果你上网查，媒体报了很大，有一对母女到穿独木舟在密西西比河上钓鱼，突然之间听到呼吸声，呼吸声呢？怎么会有这么大的呼吸声？立即停止，好，停止，就一看不得了，出来一个怪，注意看它的脚，注意看它的脚，这么粗哦，不是爪子，是这爪子非常非常尖锐，然后掌手掌非常这么大，他听呼吸声一看，一个75公分的怪兽。跑来抓他的鱼笼，鱼笼要拿他的鱼，75公分，哎，一只腿的长度这么长，这么巨大，哎，对，它是大鳄龟，鳄龟啊！哎，我告诉你，他们更吓死之后，75公分大鳄龟还游到他的独木舟下面，哦，他真怕把它撞翻以后咬他们。好，这是不是只有这一只了？不是的，来大家看，这德州。这德州一爸爸带着3岁儿子跟岳父父亲到这湖，这湖起的并不大，是到这湖去这个钓鲶鱼，这湖面都鲶鱼，对，就一钓钓了一个大东西，结果一搬上来这么大只大鳄龟，而且我告诉你，钓上来一拉线断了，线断的钩子在嘴巴里面，是他们要把它放回去，就我一个考虑，他嘴巴的钩子要不把它取出来，哇！你取出来，你首当心了。好，我告诉你，你刚刚讲对了，我一定要跟观众讲，他去取这钩子的行为，比从鳄鱼嘴巴里取钩子还危险。为什么？他这么凶吗？那我先跟大家介绍一个，这个大鳄龟是什么东西？各位知道，其实它主要它都在，你看它粉红色的舌头，看到没有？它是静止在水里面的，对，它可以在水里面不动50分钟。它浸在水里面呢，它把舌头伸出来，哎，它的舌粉红色舌出来以后，鱼会以为是个虫子，看到没有？鱼会以为是虫子，是鱼就跑来，它诱捕，它诱捕。你看鱼来了，看到没有？它嘴巴弄这么大，看到没有？好，鱼来了，它就啪把鱼吃了。好，那大家就说，马老师，他就在水里面吃鱼。怎么了吗？对啊，学者专家就发觉到，要去测试一下它的咬合力，一口咬下有多大的力量？一口咬有多大？学者专家，你注意看，他们拿个这个东西去给它咬，对，咬是，然后还拿一个扫把给它咬，它啪一下就把扫把咬两半了。最后实验结果出来，我告诉你，是它的咬合力，各位观众。455公斤，什么概念？好，你讲什么概念？大白鲨的咬合力415公斤，哇，比大白鲨还要可怕！北极熊抓到你是啃你，445公斤，都不如它呀！大白鲨跟北极熊咬的那个咬合力还不如它，所以我告诉你，刚才德州那个爸爸线断了，钩子在他嘴巴里面。要犹豫再三，要不要从他嘴巴里面把钩子取出来？毛毛的呀！一开始
好，我们今天马老师一开场给我们看到这个恐怖的鳄龟，还要再给你看一个最近被热议的一段画面，在中国，员工宿舍里面居然发现了一尾鳄鱼跑进来，更毛的是满地碎骨头。马老师，这是命案现场吗？各位看，这是广东的一个鳄鱼养殖场，人工鳄鱼养殖场，这工人啊，下班之后他回来，他一到门口一看，傻住了，第一个。里面有一只大鳄鱼，在超过120公斤的大鳄鱼在这里。哦，更可怕的是地上都是碎骨头。各位观众看，地上全是碎骨头，更可怕的是拖鞋四散。这个是命案现场吗？两双拖鞋，哎，这两双拖鞋，注意看，一直在这里，一直在这里。人呢？人呢？拖鞋的主人在这里，人呢？而且地上这么多骨头，这骨头是什么骨头啊？难道这是人骨吗？如果是人骨，衣服到哪去了？人，两个人。被鳄鱼吃掉了吗？这个现场太可怕了，到底怎么回事？下面全部留言都在问，那两个拖鞋的主人呢？拖鞋主人呢？还有没有存活的？哇，这个影片实在是太惊悚了。好，我们讲到这个鳄鱼吃人，你只要发生一起，那都是天大地大的事情。马老师给我们看那张照片，哇，你听进去，这是哪来的怪兽啊？这个是今世世界纪录上。正式记载世界上最大的鳄鱼，人类捕获最大的鳄鱼在菲律宾，在菲律宾，各位看这鳄鱼有多大，哇，所有人都你看它的爪子，你看它的爪子，它也吃人的，但它没有吃到80人这么多，好，它是这张影是2011年抓的，是，现在这个洛龙已经死掉了，但奥萨马还活着，是，好，我们已经讲这是今世世界纪录，有这个记录。最大最长的那奥萨马吃了80人，吃最多人的不是吃最多人，不是他们两个都不够看，还有王中之王啊，最厉害的就是普隆蒂的古斯塔夫，世界惊奇幽灵巨鳄，我告诉你，电影里面所有关于那个巨鳄吃人的影片，全都是以古斯塔夫为标的物的，他是电影的原型啊，我告诉你。古斯塔夫吃了超过300人，哦，真假的？我告诉你，他是尼罗鳄。你看影片了、啊，他一出来，尼罗鳄是同类相残的，是尼罗鳄是吃虫类的。他一出来，所有尼罗鳄都把闪边头抬起来，不闪边头抬起来，嘴巴张开。这在尼罗鳄里面就是我臣服你，哦、你不要举双手投降的意思。对，他就往第二个，他是唯一一个吃河马的。河马这么巨大，河马的咬合很可怕、欸。我告诉你，鳄鱼是怕河马的，但是在这个国家公园里面，所有河马都怕它的。哦、所以后来一个法国非常有名的动物学家决定率一个团队来抓它，设了一个陷阱，里面放了一只活羊。你知道发生什么事情？什么事？有一天暴风雨来了，对，那个他那个红外线摄影机全部被打翻掉，是、嗯，然后陷阱被破坏掉，是，山羊不见了。谁搞的？他搞的。哦，他多智慧啊！跟你讲的一副，我们现在一副要重返侏罗纪一样。对，马老师今天晚上要告诉大家，侏罗纪的恐怖场景居然在澳洲活生生上演。哦，各位，这各位看这最新的画面，这是澳洲的这个护林员团队经过热带雨林，哇，被那什么黑影在追啊！看到没有？两只在追他，被追上。你就没有命活了，而且还追了超过1公里，这是活生生的侏罗纪公园，这不是电影版的，这是死神在追你，哇，这是不得了的。好，这叫做鹤鸵，也就是食火鸡，这个我跟大家讲，今世世界纪录，我在讲今世正式把它列为世界上最危险的鸟类，它多恐怖？为什么最危险？你看这追的多恐怖啊！跑很快耶！真正的侏罗纪公园来了！它不是这个倒不是，刚才追的才危险，它攻击你。是，各位看，越危险越美丽。各位看它的头，来导播来看。哦，哇，蓝色的羽毛，金黄色的眼睛，是它这边还有一个大冠，对，这边有个大冠。好，它有一个巨大的鸟嘴巴。各位看了这个，如果你常常看电影就知道，越这个样子。越是恐怖的杀手级，它真正可怕三个指头，你看它三个指头，哇，这个像不像死神的镰刀啊？我告诉你，这一根最危险，这个我没弄出来，这一根这么长，
你看它旁边这个就厉害了，对，但这一根最厉害，这一根最厉害。各位看，这是美军的实验，你看到没有？多可怕！它那个十公分的木板，它用脚踹你，你被它踹了就完了。我告诉你，澳洲就发生一个惨事，他有一天进了一个人家家里面去，一个13岁的弟弟，拿石头丢他，还攻击弟弟，对，哥哥要过来保护弟弟，也拿东西打他。他的爪一过去，一爪封喉，哦，一爪封喉，可怕。狗过来赶他，他一过去，狗一爪封喉，哥哥跟狗全部死亡。我最后跟大家讲，在总共发生过世界上200起世界上最危险的鸟鹤鸵也是火鸡攻击人类事件。好，人类发现到你会攻击人的时候，人类会做一件事情，把那个有凶性攻击人杀掉。我告诉你，砰砰砰，他一听到枪声，他第一件事情是什么？你猜？跑啊，应该是跑，对不对？跑啊，跑。砰砰砰，他一枪声，他就装中枪了，装死，他会装死，他会哎，做出是他中弹了，砰砰，他躺在地上，心机这么重啊？对，躺在地上，等到你把枪收起来要走过来的时候，他跳起来，不，就跑掉了，吓死人了，他是会演戏的，你看，所以他是会演戏的死神，世界上最危险的鸟类。刚才那个影片真是真实侏罗纪发生，被死神类的鸟去追逐。放眼中国的历史，最传奇色彩的一本著作就是《山海经》了。里面描述的包含的法术、诡异的神兽等等，都是真的吗？我们今天给大家看到了书中描述的九头神鸟，仿佛川剧变脸，最近被疯传拍到了。还有传说中鹿角、羊头、牛蹄的天马神兽也相继现踪，怎么这么奇怪？2022年结束之前，密集的看到这些经里面说的，都是真的吗？马老师今天好好带我们一探究竟。春江水暖鸭先知，每次大地震的时候，动物都会有一些异常的举动，是，也就是说动物对于冷暖危险地震都比人类知道的快。对，今年尤其是最近从来没见过事情发生了，神兽，就是动物里面最高等级的神兽纷纷亮相，不容易看见的都倾巢而出了。我不知道是什么原因，但是大家可以想想看，为什么神兽你平常看不到的最近都出现了。好，我们来讲一个最新的，这湖北，湖北它那个山林的这个红外线摄影机照到了天马神兽。来，大家看这个天马神兽，天马神兽它的学名叫中华猎羚，但是呢它真正有一个大家都知道的名字，四不像。四不像就是它。对，它为什么叫天马神兽？因为封神榜里面姜子牙就骑的是它。好，姜子牙骑的是它。注意看为什么叫四不像。第一个它是牛蹄。第二个它是鹿角。对。第三个它是羊面。第四个注意看，驴子的耳朵、啊、对，驴子的尾巴，是，还有一个它是马的鬃毛。对，实际上是五不像。那我必须要跟大家讲，姜子牙骑的那个中华神兽是白色的，对，白色，但它不是白色的。我告诉你，四不像居然亮相了。好，这是第一个，这是湖北，大家看最近才出现的。除了这个之外，秦岭找到六不像。四不像、五不像，还有六不像。六不像更不像。好，大家看秦岭，注意看这秦岭的六不像，它本名叫羚牛，但是它虽然叫羚牛，它又不是牛，它又不是羚，它非牛是牛，非马是马，非驴是驴，非羊是羊。到底是什么样的动物呢？注意看，它是牛嘴、马面、羊角，又是驴耳。好特别的长相、啊，注意哦，它也是蹄哦。是，好，我告诉各位，它几乎是除了大象之外，犀牛之外，我见过最大的。它可以到1吨重，是。它身长2米，高1.2米。好，它毛非常非常厚，因此这个东西呢，只有4个国家有：中国大陆是，不丹是，尼泊尔是，印度。
高山中的高山才看得到他们啊。不丹还把它列为国兽、哦、但不丹现在全国只有几百只了，对，所以你要见到这个山海经里面的神兽叫六不像非常不容易。好，我回头讲一下，大家觉得马老师姜子牙怎么会把它当作坐骑了？他有什么过人之处？我告诉你，他时速超过80公里，这么你不要看他这个还没有，他可以在岩石上面跑动、哦，而且他可以在山溪里面跳跃，所以他是不得了的事情。好，我现在跟大家讲，我真正最喜欢的白袍，白袍，对，这是什么动物呢？好，我跟大家讲，白袍基本上是一种鹿，它属于鹿种，但你看这白袍。白袍是非常非常稀罕的，白色的耶。白色，我跟大家讲哈，白鹿是中国人吉祥的象征，对，白袍是最高吉祥的象征，是，它是一个突变出来的。我跟你讲，这个白袍在蒙古拍到的，你知道蒙古上一次看到白袍什么时候？多久前？1981年。哇，不容易看到它哎！1981年之后才看到白袍。我跟大家讲个故事，各位看了《延禧攻略》没有？《延禧攻略》，慈禧的皇太后过60岁寿辰的时候，哇，大家都想要送她什么礼物？蒙古人就送了一只白袍给皇太后，神兽，60大寿，哇，送上了神兽。我告诉你，乾隆跟皇太后高兴得不得了，立即找一件事情，叫郎世宁来，叫郎世宁，你看这白袍，对，你要把它画下来，哦，留作纪念。因此这幅画珍贵万千，各位看，这就是郎世宁画的白袍，是，看到没有，这是郎世宁。故宫里面有这幅画吗？在台北故宫、哦、这幅画是在台北故宫，大家可以看得到，多难签，非常难见的蒙古的白袍。最近一直在LINE有收到一个影片，哇，太美了，是什么？就是白凤凰飞翔。大家看这个白凤凰将，其实在 LINE 上面已经疯传了，你知道？你看多漂亮的白凤、哦、白凤凰，仙境一般呢！哇，跟仙境一样，你看到没有？但是不可思议，而且还不止一只，看到没有？这种真是美如天仙，在那边飞翔好几只。但是呢，我先跟大家讲，这个不叫它，真正不叫白凤凰，它叫白仙，白仙，白仙啊、白仙。那外号就叫林中仙子，你看它像不像？林中的仙子一样，你看看这一幕。对，我跟大家讲哈，古代的诗人，这艺术家最喜欢他，所以画里面这诗里面好多都写他。我跟你讲，最爱他的是什么人？是谁？李白。哦，李白爱白显。李白爱白显，他听说有一个姓黄的农夫，家里面有两只白显，是，他就去找他，称呼他叫黄公。黄公，我用2块白玉璧。跟你换2只白藓，你只要换给我，我从此就跟着2只白藓作伴，就在山中做山野之人。好，那除了白藓在，我更要跟大家讲，白藓像不像凤凰？白凤凰，我告诉你，《山海经》里面讲最多的就是凤凰，就是凤凰。但是真正有人见到凤凰，地球上真的有凤凰？好，我跟大家讲哈，有一个农夫，他到山上去牧羊。就放羊吃草，突然间看到凤凰，各位，他看到凤凰，专家就说啊，其实这个叫做红腹锦鸡。各位观众，你听到鸡你就觉得味道差，对不对？但是我跟大家讲，它虽然叫红腹锦鸡，但它真正不是鸡，它属于鸟，它会飞，而且它是《山海经》里面的凤凰，就是用红腹锦鸡做原型的。好，红腹锦，看这哎，你今天的故事都飘着浓浓的仙气。哎，我告诉你讲，除了仙气，我们要跟大家讲不可思议的，还有不可思议的地方、啊。好，那最近在LINE上也有一个不可思议的，《山海经》里面有九头鸟。对，有人说九头鸟是九个头，那有人说其实是一个头，但是可以变换九个头。对，有没有可能一个鸟一个头变换九个头了？不可能。好，我们来逆科学了。大家看，来导播看这个。这是不是红头？是，慢慢黑头，黑头全黑，他一转身怎么就换一个头了？他还有全黑、全红、半黑、半红、点黑、点红，看全黑。好，等到看全红，哇，川剧变脸，才变脸啊！川剧变脸一样，他怎么办到的？这个，你看这全黑是，等一下还有全红，全红现在还是
半黑半红。好，那这个一查叫做安奈蜂鸟，安奈蜂鸟，那我就怀疑它为什么会全黑全红，对，半黑半红。好，专家讲说是因为阳光照射在羽毛上面，是它才会全黑全红。但是我实在是很怀疑，阳光的变化可以全黑全红吗？可以折射到这个程度？对，这简直是我，你看看来了，来来来，哦哦，其实大家没有看到全红的时候好漂亮，你知道吗？这个，所以这简直不可思议，跟川剧的变脸一样。但这种奇迹又让我们看到了。好，我问大家，《山海经》里面最玄秘、最神奇的是什么？人鱼，美人鱼。美人鱼，哎，美人鱼。那《山海经》里面说，在这个遥远的海里面有一个国家，这国家是人鱼建立的国家。那究竟有没有人鱼呢？我告诉各位，最清楚的当时在以色列传出来这个影片。好，以色列这震惊全世界，这是个游客拍的岩石上有个人鱼，啪一下跳下去。看了哦，我有看到他的背，还有他的下半身的鳍。其实因为我们截的比较短，这很长，他就一直待在这里，在这里。那个小黑影，后来那个游客一直叫他，对，他被惊扰了，好，惊扰他就啪一下往前游，就跳下去了。看到没有？这个影片就震惊了全世界。从来不相信牛鬼蛇神，以色列政府，你知道做什么事情？悬赏$100万。他认真起来了，对，要找这只人鱼。悬赏$100去找这一只人鱼，因为这在以色列，你知道吗？好，结果你知道发生什么事情？找到没有？他竟然花$100万，就开始有人就出来承认了，就是星球频道，他为了做宣传做效果，这个人鱼是他假扮的，假的，哎，假的，对。那大家说马老师假的啦，全世界最接近真正的人鱼。在日本的圆珠院，圆珠院有一个人鱼的木乃伊，就这个，大家看，这木乃伊呢，第一个人的头是人的身体，鱼的这个尾巴是，那他在圆珠院多少年？超过300年，有木乃伊假不了了。300年，而且还没完，圆珠院这300年木乃伊是他们圣物，他为了证明世界上有人鱼，他把它拿去大学。说你给我做彻底的检验，全日本全世界都在看这个大学做，你看哦，用电脑断层，是电脑断层一看傻住了，确实是类似人类的身体，鱼的身体，最后要证明它是什么地方的人，只有一件事情可以做 DNA， 本来300年木乃伊是搞不到 DNA 的，但想尽办法在他身上，居然弄下了 DNA 来做比对。哦，这一比对，结果呢？笑死了！这一比对，上半身是猴子的 DNA， 下半身是鲑鱼的 DNA。啊，对，好，那就怎么回事？加工过的人鱼吗？原来他是精密的外科手术，是把猴子的上半身。跟一只大鲑鱼的下半身是用精密的手术把它结合，对，啊，变成300年木乃伊之后，它已经整个的结合在一起了。好，第二个，那它头发怎么回事？头发告诉你是人类的头发了，植上去了，哇，花这么多精神，到底是有多想见到人鱼啊？但是，我问观众一个问题了，就算在现在证明它确实有300多岁哦，300年前的技术，怎么可以把一个猴子的尸体跟鲑鱼的尸体结合在一起，让科学家看不出来？还没完，不会腐烂掉。哇，300多，你看能够不可思议，鲑鱼一下就烂掉了，那猴子你到哪去找后期啊？这里面虽然科学只能证明前半段有人鱼，后半段自我否定，但其中还充满了一大堆谜。今天晚上我们来看到岁末年终，为什么神鸟频频现踪？这个全世界只剩下1000只不到的东方神鸟，居然暗藏了中日的爱恨情仇。而且不管你信或不信，神鸟总伴随着一些神谕。高僧如此的精准预言，居然召来神鸟，凌波微步，科学要怎么解释啊？哇，这真是美丽的镜头，好看的鸟类，锐气祥瑞的象征哦。所以各位观众，
你今天看到了，祝你2023年祥瑞满满，太棒了！我告诉各位，今天我们第一个在大陆陕西拍到了朱玄神鸟。朱玄神鸟是什么？看朱玄神鸟，哇，多漂亮！朱玄全身雪白，像凌波仙子，他的嘴跟肩还有他的脚是红色的，嘴巴是黑色的，其他全身都是白色的，好迷幻的感觉。哇，我告诉各位，看到朱玄是一个祥瑞的象征。今天你在五七报新闻看到，真的就是这个今年兔年你将是祥瑞的一年。各位看朱玄谁最爱他？日本人最爱。日本人为什么最爱？日本人把他当国宝。哦，那朱玄要灭绝了，日本人居然发动官方做人工富裕，是，但失败了，居然生物科技没办法富裕朱玄。嗯，那除了朱玄是瑞鸟，你知道全世界瑞鸟第一名是谁？是谁？是凤凰。凤凰，但大家凤凰没看过啊。对，第二名瑞鸟，注意看，第二名瑞鸟是什么？丹顶鹤。这个我也想到了日本。哎，丹不是、啊、丹顶鹤是中国大陆最多。中国大陆的。好，大家看、啊、这丹顶鹤，丹顶鹤不但是世界第二大的瑞鸟，而且它是全世界两大爱情忠贞不一。为什么它忠贞不一啊？因为注意看，它求偶的时候、哦、跳舞、哦、丹顶鹤的舞是自然界最美的舞。好，这是丹顶鹤双鹤共舞。那双鹤共舞在干嘛？在求偶。求偶，注意看这舞跳得多漂亮啊！看丹顶鹤跳舞要知道，第一个，他会先挺胸抬头，好；第二个，他挺胸，他会挺胸抬头，然后他第二个弯腰，第三个跳跃，是；第四个踢脚，是。各位一定要会看，哇，他踢了没有？对，看到没有？他会踢脚，会跳跃、哎，会弯。会弯腰，真美耶！然后他就开展翅，对，好，所以这是丹顶鹤求偶舞的几个基本动作。是，好，大家要知道，一品官服上绣丹顶鹤，对，所以它叫一品鸟。而且我告诉你，它鸟展开可以200公分。好，它除了美之外，它为什么是第二名的瑞鸟？因为它可以活到60岁，哦，很长寿，长寿鸟。对，好，我刚刚说世界上两大。这个最爱情忠贞的，他是一个，你知道第一名是谁？第一名是谁？第一名，朱玄。哦，各位，朱玄一辈子只一个配偶，是，他不选第二个配偶，永远忠诚，永远忠诚。好了，我现在要跟大家看第三个，那真的是更精彩，神鸟中的神鸟了，黑枕雉鸽，鸽子。开玩笑，各位观众，当科学家看到这一只雉鸽的时候。居然哭了，哇！哎，它的颜色好漂亮哦，哭了。为什么？多稀有？因为它已经140年人类没见过它了。真是假的？140年？它已经被联合国视为灭绝动物，哦、已经被灭绝了。在这个18多少年的时候，嗯，人类最后一次看到它是。结果这一次怎么拍到了呢？在巴比内亚。巴牛几内亚，好，去拍一个岛上，是，本来不是拍他的，哦、嗯，是拍别人的，是，然后弄了8台摄影机，整个团队，哇，他好高兴，你看，哇，你看他好嗨呀、啊，不是拍他的，嗯，然后他拍到他之后，是，就简直快疯了，因为被蚊子叮惨了，哦、哇，每一个团队都高兴到疯掉，各位你想想看，一个已经被联合国视为灭绝的动物鸟类。140年人类没见过了，突然间人类发觉到世界上还有它，我都起鸡皮疙瘩了，王老师。而且科学家说，找到了一头自然界的独角兽啊！但现在问题是，是它是不是独角兽？它是不是一个单独的？嗯，哦，好，居然，所以我们好希望，好稀有哦，好稀有。讲的我自己都好感动，要哭了。很漂亮哎，你今天的画面已经灭绝了140年的，是，我们居然还可以再看到，对呀、啊，真是不可思议。好，那全世界百鸟之王，我们刚刚这么多美丽的，对，百鸟之王最美的是谁？孔雀。哇，各位看这孔雀多美啊！好，今天给大家看的是白孔雀飞翔，看这个简直是
啊，真是神鸟。我告诉大家，孔雀基本上是两是彩色的，彩色的，但是有两种颜色，一种以蓝色为基调的是印度的，是，还有一个是以绿色为彩色基调的，对，是爪哇的，是。好，那怎么会有白色的？它是印度的蓝孔雀，这个基因突变出来的，一千只才可能突变一只变成白孔雀，太珍贵了。所以我告诉各位，这个姿态，白孔雀能够这么美，你要是一辈子能够看到白孔雀，孔雀开屏，那是你一辈子的福分，看到没有？各位，话才说而已耶。白孔雀的孔雀开屏，是一辈子的福分。今天你在五七报新闻能够看到，好，它开屏有两个目的，一个是也是求偶，一个是不是？一个是求偶，对。第二是面对威胁的时候，他去吓恫吓敌人，对啊。好，还有他心情愉悦的时候，他会开屏。哇，各位看看，锐气千条啊！好，那我讲到这时候，我突然想到《阿凡达》。阿凡达第一，阿凡达里面有神兽哎，第一集是神鸟，对对不对？对，也是神鸟，伊卡兰是哦，他好像名字叫托鲁克的样子，哇，那个神鸟大家很喜欢。但是第二集的时候，从天空飞的神鸟变成水面下的这个，不能讲它是鲸鱼，讲鲫鱼的话啊，卡麦隆会骂我的，它叫秃鲲。秃鲲是什么样的生物？它真实存在吗？哎，我告诉你，秃鲲啊，它长90公尺啊，90公尺非常大。好，卡麦隆不准任何人说它是鲸鱼，所以一定要叫秃鲲。但我认为卡麦隆做的就是鲸鱼，你知道为什么？因为卡麦隆拍秃鲲，居然去做了一件事情，他让他去拍鲸鱼，拍了3年的鲸鱼纪录片，而且告诉世人。陆极鲸全球不到300头了，是要大家抢救。是，所以秃鲲，而且我告诉各位，在电影里面，秃鲲跟我们这个水下民族非常好。这个构想，卡麦隆从哪来的？纽西兰毛利人。毛利人除了 kiwi 神鸟之外，对，他们的神 kiwi 是他们的国鸟。国鸟是一个就鲸鱼。所以毛利人跟我们今天讲的完全符合。好，我们今天要给大家看几个鲸鱼非常非常 nice 的最近的画面。我觉得世界上动物若都能够人类这样子哦，那就是美妙无比的事情。来，我们先看，好，这个美国加州一个赏鲸船，居然看到鲸鱼灰鲸生小鲸鲸鱼哦。整个过程直击，整个过程现在各位看到您伸出来了哦，但是这个赏鲸船是整个直击灰鲸生小鲸，而且生完一般动物都很怕人类，对不对？对，他带着小鲸鱼游向赏鲸船，哎呦，给人类看，他来晒宝宝啊，是来晒宝宝，我有宝宝了。小鲸鱼怕人类还不敢过来，对，往这边游，但是鲸鱼妈妈给大家看，他跟人很亲呢，对，我的小宝宝。人类看了没有？我生了，哇！跟你讲，这个影片一出来哦，感动了很多人，连船长，这赏鲸船船长已经赏鲸了25年，对，他说他从来这辈子没看过鲸鱼生小孩。但是各位要知道，连鲸鱼的死亡虽然残酷，但是全世界最美丽的死亡。你为什么说最美丽的？因为一鲸落，万物生。鲸鱼死亡什么意思？会掉下去叫鲸落嘛？对，死亡了，落下来，落下来了，落下来死亡之后，居然会养很多人，所以一个鲸落，它这样掉下来之后，各位一定要知道，200公尺以下叫深海。为什么200公尺以下叫深海？因为完全没光线的，整个是黑暗的。那200公尺以上不好生存了，为什么？因为浮游生物少了，而且那个主要是有机物。掉下来越来越少了，所以这下面有12000种的生物，跟鱼类、虾蟹都靠鲸鱼的尸体在过活，他们就等着鲸鱼死掉，尸体往下沉。对，哎，大家看鲸落，这就是这个是美国一个鹦鹉螺号，一个水下无人机，在3200公尺下
拍到一个经络。那个经络从上面一路下来，有各式各样生物在不同的范围之内去吃它。这个画面好震撼哦！连最后了，它吃的只剩骨骸了，是还是在它还在为大海提供养分？我跟大家讲，简单讲一个，厌氧菌最后去吃它。厌氧菌吃它，你知道会发生什么事情吗？会怎么样？会放出硫化物。是。那硫化物出来以后，细菌再去分解硫化物，又变成有机物，提供给整个菌落来吃。超完美的食物链呢？最后我要跟大家讲，除了人类之外，我认为最有感情的是鲸鱼。也是鲸鱼。对，鲸鱼。鲸鱼它对于亲人的死亡，对于同伴的死亡，是非常非常悲伤的。来，大家看，当同伴死亡之后，鲸鱼是会陪伴的。这个是一个灰鲸，它小孩走了，它一直咬着它的小孩，的小孩不肯离开，而且它一直把它弄上，现在把它弄醒的感觉，弄到水面上，是呼吸呀、啊、呼吸呀、啊，一直舍不得它的小孩。这是一条灰鲸陪伴着宝宝的遗体，被科学家拍下以后，就觉得非常可惜、可怜，而且他一直想把它弄醒。我最后要跟大家讲，不止鲸鱼，海豚也会。当你同伴往生了之后，是，他一直看，一直要把它弄醒，看到没有？海豚也是，一直在推着它，推着它啊，觉得你呼吸啊，你到水面上啊，你呼吸啊，然后最后他发觉到你不能呼吸的时候，他会伴着你，陪伴。第一个不让你被人家吃掉，第二个我要跟你守夜。就守夜的那种意思，我要守到你。所以海里面这些鱼类是充满了感情的。我们今天给大家讲的温暖的鱼，跟大家讲祥瑞的鸟，各位如果看了这些美妙的影片，2023年一定是个祥瑞的年。满载游客的小船居然遭遇了一只野生河马，张着血盆大口跟你逼车，立刻引爆了深水巨兽对决热烈讨论，谁比较剽悍。我们给大家看第二段画面，再没有比这一头母狮更惊险的，它踩在河马尸体漂浮渡河，40多条的鳄鱼对它群起围攻，它怎么办？居然踩着鳄鱼的身体就这么临波微步脱困了。今天学员带我们看到谁才是深水之王啊。哎，我们今天快过年了，看一些开心的东西，诸如河马，是一个体型比较小的河马，尤其我们画面上看到这一只呢，是一个小朋友，刚出生不久，整个野外啊，大概只剩2500只，好不容易有一只啊，能够养在园区里面是非常少见的，整个野外只剩2500只，你看它走起路来可爱可爱的，饲养员带它去量体重，它也乖乖的走。所以很多网友说啊，我一定要帮他取名字啊，而且他看起来很像圣诞节的麋鹿，我们要帮他取一个可爱的名字。侏儒河马的确又小又可爱，可是问题是其他的地方河马不一定。在南非还有看到另外一个很妙的地方，这个高一座桥的旁边的水墙上面，你3天2头会看到同一只河马就趴在那边，然后每次因为附近是一条马路，那这个水桥这样子过的时候是为了生态，不要破坏附近的生态。对，结果他每次趴在那边看，被拍到好几张照片，很多人说这 P 图的吧？怎么可能？怎么河马乖乖的像杯原子一样？但是他就趴在那边，好像在思考人生的方向，或者在笑人类，哈哈哈！你看人类还要坐车在那边东奔西跑。但这的确是河马特殊的生态之一，它有固定的领域跟区域，它会在这边表示它觉得这里是它的领域。哇，一开场学生给我们看到了，不管是侏儒河马或者是杯原子河马，看起来萌萌的，对不对？是。但是要是扑咬起来的话，就萌萌的了，吓死人了。你想想看，一台战车，你上面画了 Hello Kitty 很可爱，但它撞起你来了，你接下来会看到的画面呢、啊，就一群游客去河里面在看河马跟看风景，就没想到，不知道之前是不是，哎，你看它追上来的时候，其实很像一只大恐龙，不知道是不是螺旋桨打到它，或是声音吵到它了，它马上在水中以极快的速度冲上来，哎，驾驶如果不马上一吹油门，
很有可能这四吨重的水中战车扑上来，你整艘船要翻掉，哎，而且本来安静的河面突然骚动起来，你看它一步一步靠近，越靠近嘴巴张得越大，而且河马是会游泳的，是它在水中游的速度非常惊人。更重要的是，大家可能不知道，河马光一年在非洲会杀死500个人。河马可以杀死500人？不管是撞到、咬到、把你拖到水里，河马捍卫领域是毫不留情的。这一船的人应该要感谢他们的驾驶，快快的开走，让他们躲过一劫。整个河马在非洲没有天敌。你说什么？它在非洲没有天敌？河马，讲到河马，我就想到三个字：憨、慢、是懒。看来人类对它误解大了。你错了，河马皮很厚，而且你仔细看，为什么说它没有天敌？没有任何动物在非洲能够轻易的弄死一只河马，但是河马的天敌是自己。河马会内斗，河马会互咬，只有河马咬得死河马，一般的鳄鱼都不行，因为它的皮太厚了，河马没有办法被咬穿，不会流血，那鳄鱼还要把它拖下水，没有用的。那我们来看，可是很多地方的动物园哦，都以为河马是一个很乖的小朋友，你看又是印度德里。这个圆的设计哦，让河马已经站上去要跑出来了。你像看，我们说它河马是会杀人的，结果这一个管理员哦，就是一直打他巴掌，没有任何的方法。他基本上这个设计已经过矮了，他打他巴掌打着打着，河马可能觉得懒了，算了，就跑回去了。你知道这个动物园被人家骂死了，他说：“你们整体的设计怎么这么糟糕？”翻了资料。上一次还有一个喝醉酒的游客跳进老虎的笼子里面就被活活咬死了，所以你现在看到这河马已经好几次做事要咬，这一个警卫不知道是太笨还是太勇敢，竟然还真的成功把它推了回去。可是下次游客自己看到这样子，千万不要照做。你怎么知道河马一口咬下去你会是什么后果？刚那段画面是最失败的动物教育，这个是既危险而且无知的行为。河马到底有多剽悍？我就要拿一个动物来比较一下，万兽之王狮子。狮子够凶了吧？我们刚讲过了，河马其实有非常明确的领域限制，河里面的某个区段，它会在里面撒尿，那里就是它的区域。你看到的是三只狮子哦，他们只是想要过河而已，就是从这边，不好意思，老大借过一下，但没有想到河马直接看到他们进领域翻脸，直接把他们用推用撞的把他推走。老虎在水中哦，根本没有反击的余力，你看他也不用咬你，他就一直推你，推推推推推，你就被推走了。所以河马为什么说他杀伤力大？四吨重的战车，绑了一声撞你一下，绑了一声再撞你一下，你还活着离开啊，已经是非常侥幸了。所以说什么万兽之王狮子根本对上河马毫无还击之力。好，学和刚刚讲到了一个关键字，叫做咬合力，那就不能不提另外一个深水巨兽鳄鱼。我们去翻了资料，世界 top 10咬合力最强的十种猛兽当中，鳄鱼蝉联了三个位置。鳄鱼，鳄鱼，鳄鱼，我们没有跳针哦。鳄鱼到底比较凶得过河马，还是谁到底是深水霸主？我们先这样讲，鳄鱼呢，唯一的问题就是被激怒了，反应也比较慢，可是并非每一次都这样。你接下来会看到一个画面，是一只小猫看到鳄鱼嘴巴里面有块肉，它就扑刷把它拉了出来，而且开开心心就走掉了。我不知道这只猫是觉得自己身手太灵活，还是它习惯了跟这些鳄鱼共处。但一般人或者一般猫，那个鳄鱼只要反应剧烈一点，你的头跟手大概就全部被咬掉。我高度怀疑它根本误判，以为那一头鳄鱼是一块石头吧。但是鳄鱼其实是冷血动物，所以唯一鳄鱼的弱点就是它反应比较慢。它可能在那边晒太阳，觉得很舒服了，没有要做攻击，所以懒得理这只猫。但我们最后讲，希望这个猫做一次之后不要再做第二次，因为接下来你看这一头大猫
差一点点就命丧40尾鳄鱼的血盆大口之中啊！我们先这样讲，这是一只河马的尸体搁浅在河中央。是，尸体大家都爱嘛？你看到这只母尸呢，跑去吃着吃着，哎，结果这个尸体啊被鳄鱼给包围了，超过40只鳄鱼啊！母尸怎么办？在那边东看西看，他现在踩着的是一头河马的尸体，结果旁边你看那个黑色在游动的，全部都一个螺旋状的，那都是一尾一尾的鳄鱼啊！哎，对，因为母尸想要吃尸体，鳄鱼也想啊，但问题是鳄鱼如果围过来了，母尸就走不掉了。原来它是游过来的，这母尸怎么办？它在那边犹豫了一下，没有选择，他总不可能打败40只鳄鱼吧？于是他就快快反应，猫的动作，或者说猫科动物的动作就是灵敏，他就快快的啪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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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踩这些鳄鱼，然后逃到岸上去躲过一劫，把这一个河马的尸体留给这些鳄鱼吃啊！太惊魂了！你看一描述起来，大家是头皮发麻的感觉。你知道那鳄鱼甩过来把你一口咬掉，咬你脖子的那个速度，我们看过哎。他居然可以比他还要快上毫秒之间逃离这个毒龙潭、啊。对，我们应该这样讲啊，他的轻功水上漂重点是在于踩你的头啊。如果踩在身体上，可能人家反手一咬就咬住了。所以他瞄得很准，就踩着头，踩着头，踩着头。你头刚要站起来，我就踩头把你压下去，是咬不到我。那可以咬到会怎么样？你还告诉你，刚好分析过这河马的咬合，唯一的天敌只有自己。鳄鱼呢？哎，我们先来这样看哦。你看到这个画面就是。在咸水鳄啊，这应该是在佛罗里达州哦。那被饲养的咸水鳄，你不要看一般的鳄鱼，咸水鳄真跑起来比狗还要快，它用跳的耶，你看到没有？它就跟我们刚刚讲跟狮子一样跑，所以真的你不要惹怒鳄鱼，它真要跑要追你的时候，你是躲不掉的。那像这样子的咸水鳄、啊、有47颗牙齿。而且每平方英寸是1678公斤的咬合力，所以换句话说，你真要被它咬，那骨头直接就咬断了。它根本不在乎，含在嘴里咔吧咔吧就咬成两段的时候，任何想要跟它对抗的人就要确保：第一个，它在睡觉；第二个，它对你没有敌意；第三个，否则像刚那一块牛大骨那么硬的东西，三口两口就全部咬碎了。你想想看，一般的人怎么可能对抗得过他？好，接下来我们给大家看到这两尾巨鳄，它绝对不是都市传说，它是真真实实存在新闻，存在我们的世界上。而其中一尾是还没抓到。哎，菲律宾的这一只咸水鳄呢？咸水鳄的确身长会越抓越大，但这一只咸水鳄呢，身长超过6公尺，体重超过。1吨1000公斤，好不容易当地的居民抓到它之后，我费尽千辛万苦把它抓来示众，因为它之前就吃掉这个小村庄很多的牲畜了，现在好不容易抓到它，一定要给大家看。但是这只咸水鳄已经没有办法抵抗，因为它中了陷阱被抓到。我们要讲的是另外一只更恐怖的，绰号叫古斯塔夫。古斯塔夫呢，在当地的村庄所向无敌，没有任何生物躲得过他。甚至为了要帮助当地的居民哦，还有法国生物学家想要设陷阱捕捉，因为他们估计他可能是尼罗河鳄。那但是设了陷阱之后，抓到好几只其他的尼罗河鳄。可这一只鳄鱼，这一只被称作古斯塔夫的鳄鱼，它一辈子吃过300人，300个人，不知道是不是人类吃多了变聪明了，所以在那一段狩猎的时间呢，不管怎么设陷阱，不管怎么想办法猎杀它，通通抓不到。最后过了1个月之后，那个生物学家说没有办法，真抓不到了，我们要走了。更特别是从此之后，古斯塔夫销声匿迹，再也没有出现。五七报新闻从2018年开始，连续6年，谢谢大家的陪伴。我们已经累计的总计9亿人次的观看数了，非常感谢大家。重磅消息，赶快拜托一下，我们快要突破100万的订阅，不敢冲一下，请大家老订就老卡，call更多人来帮我们按赞订阅，100万人的幸运儿。
会是你吗？请大家一定帮忙来订阅分享，然后我都会看哦，感谢您。